我把洗衣机上的6个隐藏秘密全给你整理出来了，你一定得看完啊！洗衣机上的这个门儿，我们每次洗完衣服以后，大家都知道，不要第一时间就把它关上，关起来里面容易滋生细菌，不通风，阴暗潮湿。但是所有人知道这个开门的要求吗？打开的时候不要这样大敞开，地球引力和重力会导致这个门下沉，年长的情况下，你在关闭的时候会发现合不住了。我们把门开到这个角度足以，不会影响密封，不会担心以后漏水。第二个，洗衣机的这个投放盒，切记要去看这2个标识。有的洗衣机这2个投放盒上会写汉字，比如这儿写柔顺剂，这儿写洗涤剂。有些洗衣机是不写汉字的，它只出现这2个图标。你在往里面投放各种洗衣液和精纺的时候，切记不要颠倒，不要搞混，因为洗衣液进入洗衣机的时间是在洗衣服之前进入洗衣机的，而精纺柔顺剂是在洗完衣服让衣服保持柔顺，它在洗完之后才会进入洗衣机的。这儿的重点就是记住，花花是柔顺剂精纺，萍萍是我们的洗衣液。另外，有的人洗衣服的时候爱往里头放消毒液，记住啊，如果衣服同时接触消毒液和洗衣液的情况下，很可能就把衣服面料损伤了。第3很重要啊，我们在洗衣服的时候，千万不要一呼隆通把衣服都塞进洗衣机。你把所有衣服都填进内桶里面，把它填满了，在洗的过程当中，你会发现衣服洗出来又团又洗不干净，里面都没有摔打空间了。你说你的衣服能洗干净吗？所以放衣服的时候，尽量放到一半的情况下，给你的脏衣服在滚筒内部留下足够的摔打空间，这样洗的又干净又不容易打结捆绑。第4个，床单、被罩这种大物大件，千万不要这样团住直接扔进洗衣机，团进去洗根本洗不干净。同时你在甩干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洗衣机就像神经了一样，哐哐哐就那么响。洗大件要把它叠起来，怎么叠，用什么方法叠很重要，请你去我以前的视频里面找一下，又干净又安静。第5，洗衣机的这个排污口一定要定时清洁，有很多毛絮、衣服上头的残渣、头发、螨虫，它是洗衣机产生异味的一个元凶，不及时清理的话，会造成细菌的一种交叉，有时候身上平白无故痒痒，你想想是不是这个地方你从来不知道打理。第6，当家里停电，洗衣机出现故障，无论用任何方式门都打不开的情况下，还是把这个地方打开，找到这个拉环，用一字改锥或者钥匙卡进去，把它拽下来，就像这样，使劲往下一拉，门就可以打开了。有的洗衣机里面不是这样的拉环，是一根线，是一根绳子，原理是一样的，你拽那根绳子就行。这是应急开门方式，平常不建议使用。这应该是一条最全的洗衣机使用冷知识，怕忘了点个收藏，怕亲戚朋友不知道转发给他们。我是瑞哥，去点关注吧。不会选家电找瑞哥，想往死便宜也来找瑞哥。